鉴定网络热门音效。你掉进陷阱了！这个音效来源于三角洲行动的0号大坝 BOSS 赛义德。基本上你听见这个声音的时候，你就快嗝了。你掉进陷阱了！最害怕的一集。这个音效来源于 YouTuber Marco Plump 于2008年10月11日发布的视频 Laughing Baby Bubbling Remix。这个视频在 YouTube 上面已经收获了1284万次播放，太呢了。这个音效来源于游戏 Minecraft， 相信很多人都能想到，但是这个经典的受气音效已经被调整了，让我们来听一下新旧的对比。这个音效来源于1988年由德国 Dingo Pictures 制作的低成本动画片《恐龙的冒险 Dinosaur Adventure》。视频的原片是意大利语的，意思是爸爸妈妈有了新的小孩之后就不爱你了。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但其实这个咦是有意思的，三角龙的名字叫做 Pig， 发出咦的声音的暴龙叫做 Oro， 只是意大利语的配音演员把 Pig 读成了咦，所以说这里 Oro 才叫三角龙的名字 Pig， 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当然了，把这个音效发扬光大的则是 YouTuber Revergo。咦，这条发布于2012年3月1日的视频已经超过了1亿次播放。